花，可惜跑太快，我卻沒有這功架。我那時未到家，好似你亦不用害怕，這天你也會有點驚訝。誰料愛情來得太神奇嗎？我能遇上他，和着溫啦，紅紅鮮花層層婚紗緩緩出嫁。傻傻的你，傻傻的我，傻傻愛吧。這匹黑馬，心裏仍純白像雪花。和着溫啦，能和爸爸還和媽媽陪同出嫁，完全因你們曾給我完全的家。找到黑馬，風雨遠。我就係話得時嗰種。用轉開解決問題就唔係問題啦。講第一關開呢個門18封紅包先正開始玩 game。紅包就10月13、18。俾你喎，你哋冇口齒。俾呢一封睇下先啦。Stage 1呢個嚟加多一程俾你啦，啱多嚿風啦，多嚿風。起碼呢個先我開大啲。呢間嚟冇人㗎，有金㗎。跳下手先。糖水嚟㗎嘛，跟住24好似嘢。搞掂。我的爸媽，一個。注定你，可使我在路放心花。咁我哋手就翻，接咗翻去旺夫旺財又旺家。緩緩出嫁，誰曾心痛，誰曾心掛，誰曾責罵，不必牽掛，今日完全付託他。和這歡樂，能和爸爸還和媽媽陪同出嫁，你看得清楚。幾洗唔晒啊！好味啊！陪我飛奔好嗎？這童話陪我一生好。